那大家最关注的还是关税，在日本收到了15%关税的通知单之后，也就他们瞧好了之后，下一个会不会就是欧盟？下一个会不会就是台湾？我们这2天就会有答案吗？对，应该是哦。这个《金融时报》说，接下来就是欧盟。那欧盟的话呢，很可能就在这个周末跟美国达成了协议。那税率跟日本一样，15%也15%。好。那现在欧盟的一个想法是这样，15%，但是有几个东西是豁免，也就是不需要课关税比如说飞机烈酒，像 whisky 那个烈酒，医疗的器材，这个可能豁免不用关税。而且欧盟的理解是说，这个15%的税率把目前的关税呢都包括进去了。我们举一个例子，汽车，美国对进口的汽车的关税是2.5%，但后来川普不是加了25%，总共就是27.5%。但是呢，欧盟假如跟美国达成协议以后，这个15%就欧盟卖到美国的汽车，通通都是15%，所以呢，把现有的把它涵盖了。这样的话不会让说德国啦这些汽车大国觉得很亏才会支持嘛。他的理解是这样但是大家想说，会不会最后一刻都有变数？很难讲。当然有可能啊。其实川普本来说8月1号欧盟要课30%，哇，假如能到15%的话，砍掉一半，非常高兴。那我们就来看为什么日本可以拿到15%的条件。那日本付出了什么？那我们从日本谈的条件里头，我们去思考欧盟有没有可能给这样的条件。如果欧盟有可能比照办理，那当然有可能15%。台湾有没有可能比照办理？那台湾如果会比照办理，是不是也有机会拿到15%？那当然，日本就很重要，因为本来我们只知道15%嘛。今天更多的细节已经出炉了。好，我们分成2部分一个是开放市场的部分，我们看日本买100架的波音客机，100架，那个印尼买50架算什么？我日本呢100架，你看昨天波音就涨2%。我告诉你，波音没有什么赚钱，但是它是道琼成分股这30家今年绩效最高的，还比辉达高。不是因为这次的关税战里头呢，波音应该是最大的受惠者。任何国家跟美国谈判，基本的低消就是波音可能包括我们台湾赖总统假如万一过境美国的话，一宣布一定是买波音嘛。就是谈判的低消，就是你至少一定要买波音。买多少家还没有加上去那波音今年股票已经涨了32%。问题是100架不得了的多不，日本真的有那个实力再过来，国防预算增加170亿美，这个都是美金然后呢，开放了稻米这个75%啦，等等。这个开放市场的部分欧盟是有办法。为什么？日本1亿人，欧盟4亿人，欧盟那个内需市场比日本更大，所以川普在意的是欧盟能不能跟美国达成协议，就是你要开放你的市场，让我美国的东西卖进去但是假如以我们台湾，我们就2300万人我们要开放了有限，所以呢，我们比较在乎看那边。后面好，那我们再来看日本，难道只开放市场吗？不止对，日本还在主权基金上承诺5500亿美元我告诉你，跟你想的都不一样。我们说比如说日本5500亿美元投资美国的话，那投资的操作主控权是不是在日本？不是而且收益也在日本应该是这样嘛？跟你想的都不一样。这个5500亿投资美国是川普个人决定要投资什么项目他决定的，不是日本决定的纯粹日本只提供资金，然后呢，营运的部分呢是美国。好，更扯的，产生利润呢？照道理本来是要55分现在川普大笔一挥，90%利润归美国。日本才拿10%，我日本出钱摆明就是日本直接把钱送给川普嘛，送给美国对变成川普和美国的私房钱，爱怎么花就怎么花，这个还有内幕最后一刻都变掉。在那个谈判的时候哇，努特尼克是负责日本的关税谈判，他做了一个大型的图卡，就这一张放在这前面，然后川普就坐在那个地方主导本来你看他投资的金额是
400 billion 嘛，就等于4000亿美金啊。是，哇，被画了一个叉嘛。你看，他涂掉，他改成多少？改成500，现在变5500。哎，最后再加啊，川普当场就把它涂成5000美金哦，然后呢，最后决定的时候5500成交。哎，我告诉你，谈判的最后一刻，人家那个提案出来都事先，努特尼克会想说4000亿美金都是已经瞧好了嘛，等最后大家来确定嘛。不是哦，最后一刻，川普坐在那个地方，不会来5500成交。哇，这变数很大。不是5500是钱，等于是送给川普哎。对呀。因为川普要怎么花就怎么花，完全不用经过国会、国际上私房钱的概念。管国际上有钱的富豪或者家族，他操作交给那个法人机构去操作。我告诉你，最多的大概惯例就是分成利润的分享10到30%了，顶多是这样。就代操了，代操的概念。对，代操的概念。代操你要跟人家分润，也没有拿走90%的道理呀。项目你指定的，你指定的。好，那你会觉得这个是个案吗？我们记得我们节目讲过，当时美国在跟韩国谈判的时候，不是要求吗？成立一笔资金来投资美国。哦，那时候先讲3000亿美金，后来才4000亿美金嘛。来啊，让我们想啊，赖总统第一次提主权基金，台湾要成立主权基金，对不对？是。什么时候提的？还记得吗？520的就职演说。但是台美第一次的实体磋商是5月1号，说不定是不是老美其实一开始就告诉你，你台湾、日本、南韩这个都外汇存底很多的，也赚了美国这么多年钱的，拿一笔钱出来，这比缴保护费还过分。为什么？我缴了保护费，你要保护我嘛？结果他这是缴了保护费之后保护他自己哦，所以你给他钱赚的钱90%归他哦。那我再来问哈。因为日本谈的条件和细节，我们为什么要研究呢？因为台湾到底能不能比照办理？如果不能的话，台湾的关税真的有办法像日本一样拿到15%吗？我们再来谈另外一件事，叫做创新融资计划。我不知道什么叫创新融资计划，但是呢，照贝森特的说法是，日本提出了一套创新融资方案，打动了川普。这是什么？对，就是刚才的他要提供一笔的资金给美国运用。然后这个运用了以后的利润归美国，就是这个就是创新的融资的行动方案。那过去的投资都是说我这个国家我 promise 我们的厂商或者我们要采购你美国多少，那个是主导权是在那个国家，也没有利润分享的概念。那这个是新的那川普听起来就非常的高兴，但是呢，其实日本有得到一个保证。他说得到什么？保证一旦半导体的关税开征，这个日本税率是最低。换句话说，半导体关税的最惠国就是日本。你就拿那个5500亿来买这个保险，就买那最惠国的扛棒。所以还除了那个汽车零组件呢，你看它假如是汽车是15%，现在加拿大、墨西哥、北美它的贸易伙伴都还要25%。所以老实讲，对日本汽车业这一次是保障。不过我们回来讲我看赖总统，我们现在台湾代表人在这个美国嘛，对不对？是。他说第4轮的实体磋商，赖总统下达4点的任务给谈判代表。第一个，你看你是谈判代表的话，你能做得到吗？维护国家利益、国家守护产业利益。什么叫维护国家利益？确保粮食。我们直接想，我们的税率虽然不见得比日韩来的低，但不能太高。这个会维护国家利益，守护产业利益。比如日本15%，那顶多5%。那产业的利益，那你那进口车的那个税率能降很多吗？汽车这个行业有30几万人的从业人员啊，还有半导体呀，守护国民健康这个美猪美牛、美猪美牛和稻米，对，确保粮食的安全，你的稻米开放很多吗？你从全部开放进来，我们自己的粮食生产不足这个会有粮食的安全的问题奇怪，赖总统下达这4点，哇，这个谈判代表郑丽君，我看会。我先问一下宪哥，
赖总这4点如果放在日本这一次跟美国的关税谈判里头，日本有做到吗？日本就是因为没有做到，所以石破茂被川普把他打败啊，他就故意的啊，故意在选举的时候就给你公布啊，日本跟韩国25%啊，所以石破茂这一次就输得一塌糊涂。那在野党就说你要下台，你要下台，石破茂我不下台，结果现在决定8月要下台。我觉得如果我们用一个最理性的来推估了哈，最理性推估，因为我们赚人家1年赚人家649亿嘛。就是在全世界，在亚洲排名第3了。坦白讲是赚了很多了。那个钱你要至少要吐一半给回美国了。那如果10年的话就3000亿嘛。那日本现在是5500亿，日本的外汇存底是1.27兆，全世界第2名的。那台湾的外汇存底是5980亿，就将近6000亿，就日本的1半左右。所以我们现在能够守住的，听说了，我们说好了，那日本就本来4000亿嘛，台湾就2000亿嘛，很可能会从2000亿拉到3000亿。就照这个比例来看的对，话，我觉得如果从这样的话，那这样如果能换回15%的话，还算值得。万一换不回的话，我们也会有主权可能基金嘛，因为我们的赖总统也讲，我们要对20%，因为它一定会有交换嘛。那这个交换，我觉得我们的行政院副院长他有没有那个受到那个权限说好，那我拍板。那如果没有办法的话，那折冲来折冲去，可能会拉到8月1号。好，那我们回来看资本市场啊，因为市场一直在等待哈，既期待又怕受伤害的是关税的通知单到底税率是几%？接着726又有大罢免，我们不知道政治氛围会出现什么样的改变，这时操作该怎么办？好，今天大盘台积电就没有像过去最后一盘没有拉了。好，为什么你知道？因为礼拜6就投票了。所以礼拜4、礼拜5这2天会比较观望。日本也一样，你去看日本，不用浪费子弹啊。对，等那个投票的结果。好，那第二个就是说半导体的关税不明朗，开征了以后，能不能像日本拿钱来换一个最惠国的待遇？最惠国就保证我最低啦。不知道。所以你看电子股还是有正规军，像世芯 KY 起来，但是他想一想买一个保险，这是第2天。台玻就亮灯涨停，昨天涨停，今天再涨停。然后电子的玻纤布的题材，我们讲过原物料在大涨，对，原物料。那南亚因为基本面大家还比较对塑化有疑虑，它也有玻纤布的概念啦，但是差别就是台玻卖给客户啦，南亚自己用啦，它不可以起停啊。所以南亚虽然也涨，但是幅度就没有那么大了。散装呢？对，散装为什么散装因为现在中国当然第一个，它的外在环境跟美国可能会达成一个延期。那内部的话呢，它那个雅鲁藏布江的那个水电工程那个比三峡工程大3倍啊。所以它抢一些原物料，还有一个那个巴西被川普要威胁课50%关税啦。那中国就很义气说，来我一样是金砖我挺你。为什么挺你？因为巴西最主要的经济就是那些谷物啦，黄小玉那些那现在的话呢，假如说到美国不可能嘛，50%的关税没有竞争力。然后呢，中国说来，我要给你巴西挺你，你那些卖给我。好，南美洲是这个角落，哇，运到那个中国来，这个千里迢迢啊，所以让最近的那个 BDI 散装的指数大涨。这个是周 K 你看从今年的1月这个低点BDI 指数这个周线上来，它已经涨了1.9倍YTD 涨了112%。但是我们看一下龙头，比如2606的裕民裕民裕民我们看一下裕民从这一波它是关税那个低点大概是这个低点这样上来，因为上去又下来。所以从那个低点到目前，它涨20%，但是 BDI 已经从低点涨了1.9倍，它涨20%，它的 YTD 呢，今天才刚刚由负转正，连1%都没有，所以大家想一想，这个机器比较低嘛，比较安全，而且又有一个基本面嘛，因为散装轮的运价就是这些公司的那个获利的指标嘛。